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陈凯婷。绿色环保概念当道，越来越多人喜欢骑单车。台湾有一群单车爱好者，2011年开始陆续骑单车完成中国大陆、中亚以及欧洲路线。最近他们来到美国华盛顿，挑战39天横越北美洲，途中将经过尼加拉瓜瀑布、克里夫兰、芝加哥与蒙大拿州等地。面对即将到来的挑战，车友们都非常兴奋。单车一字排开，好壮观！他们是来自台湾的单车队，准备花39天从华盛顿启程横越北美洲。团员从11岁到76岁都有，面对未知的挑战都相当兴奋。从年轻时代就喜欢运动，我在台湾以前都在爬大山，爬3000公尺高山，我已经爬了80几座。后来我也到国外尼泊尔去爬山，日本富士山、沙巴的神山我也爬过2次。可能是年轻时就喜欢运动，所以到现在我还可以继续骑车。这个由单车旅游达人陈守中带领的环球传奇单车壮游计划，2011年从北京开始，陆续完成中国大陆、中亚和欧洲的行程。2014年结束北美路线后，就完成单车环游北半球的最后一块拼图。当一个台湾人啊，第一个就是要爬玉山。第二个就是要横渡日月潭，第三个就是要环岛。我经过环岛了以后，人家说要从福州啊带团到北京啊，我就跟着去了，然后就再来就跟着这个守中啊参加壮游活动。单车横越北美期间，将行经尼加拉瓜瀑布、克里夫兰、芝加哥和蒙大拿州等地，最后一站落脚西雅图。领队陈守中说，未来还要继续推动单车壮游，和更多单车爱好者一起圆梦。中央社记者廖汉元华盛顿报道。中职桃园 Lamy Go 队举办圆峰舞蹈营，由 Lamy Girls 成员小凡和区区担任老师，亲自示范教小朋友们跳舞，一个口令一个动作，小朋友跟着跳，全都乐在其中。有小男生虽然是被家长报名参加，但一样喜欢跳舞。爸爸妈妈自己帮我报名的，没有问过我。你喜欢在那边跳舞吗？喜欢，因为觉得很好玩。桃园队办这个活动，希望从现在开始向下扎根，培养未来的 Lamy Girls。听到音乐就被音乐控制，因为他们平常都会跟爸爸妈妈一起来球场，所以其实他们对于我们圆峰加油的一些舞蹈已经很熟了。他们有刚刚有跟我小小透露，他们想要报名 Lamy Kids。这次营队一共72位小朋友参加，最后一天还安排 PK 验收，未来也打算让这些小朋友在赛前跳舞带动气氛，或是在场边跳舞，让全家大小都能一起参与球赛，更提升桃园队的气势。中央社记者张新伟桃园报道。高雄气爆事件伤亡惨重，各界善款纷纷涌入。韩国民间友台组织首尔台北俱乐部的会长白荣基6号拜会新任驻韩代表时定，特别捐赠近15万元新台币，帮助灾民重建家园。우리시민들의위로를받을수있도록한국에있는행제가아픔을같이안다는뜻에동참하고자합니다그리고불같이일어나서세계인류의수출항구와국제적훈련센터로거듭나기를진심으로바랍니다首尔台北俱乐部成立14年，积极推动台韩交流合作。会长白荣基更在4月份率团到高雄访查，受到市长陈菊热情款待。得知高雄发生气爆悲剧，让他同感哀悼不舍。高雄气爆事件发生以后，韩国各界非常关注。今天台北俱乐部的白会长代表他们俱乐部的同仁，到这到我们代表部来捐献他个人的一些这个善意，但我想这是他长期支持我们中华民国的一个表现。我在这里代表高雄受灾的这个我们的同胞，特别表示感谢。高雄气爆造成至少30人死亡，300多人受伤。高雄市政府粗估灾后重建金额高达19亿元，相关单位加速抢修，希望尽快恢复原貌。中央社记者江远珍首尔报道。中央社国际新闻，中央社我在新加坡，在巴黎的报道。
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两岸经济合作委员会第6次例会在北京登场，双方就加速货品贸易协议的后续协商已经达成共识，预计最快在8月底前重启谈判。海基会副董事长张显耀表示，我方也会尽力争取服贸协议在最短时间内生效。方内部正在讨论洽签两岸协议的程序性机制，这个程序性机制不会对于未来两岸签署的协议，甚至于对于货品贸易协议的签署有所影响。那么同时，如果能够加速两岸货品贸易协议的签署跟生效，不仅有助于服务贸易在台湾内部早日完成生效，同时更会有助于两岸经贸合作的大局，这个非常至为关键。中国大陆和南韩即将签署 FTA， 台湾产业界忧心会冲击外贸出口。张显耀也向大陆喊话，希望陆韩 FTA 不影响两岸货贸等协商。大陆海协会副会长郑立忠则表示，陆方了解台湾的忧虑，已经做好充分准备。多数人士认为，中韩 FTA 将对台湾外贸出口产生重大冲击，使得 ECFA 给台湾业者带来的领先优势反被韩国赶上甚至超越。对此，我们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当务之急是台湾有关方面要理清问题所在，找出解决问题的办法，尽快让服贸协议生意生效，为商签货贸协议创造更好的条件。除了服贸以及货贸相关议题，两岸经合会中也触及两岸经贸团体互设办事处进度。另外，针对近来两岸接连发生空难、气爆以及工厂爆炸和强震，双方代表也互相表达慰问之意。中央社记者邱国强北京报道。高举双手，伸展握拳，机器人技术不断突破，产业自动化和机器人应用是当前产业界热门话题。因为大陆人口红利逐渐消失，人力成本上升，大陆政府对研发机器人态度更积极。未来的机器人将会被普遍的用到各行各业，当然有几个理由。第一个是它的成本会大幅的下降，所以很多的轻工业都会逐步导入。台达电副总裁张迅海表示，过去机器人用在脏污危险工作场合，是在非用不可的场合使用。经过多年研发，未来机器人会有感觉，还有判别能力和学习能力。一成不变的工作会被机器人取代，能够跟人并肩合作，生产工序将会改变。第四次工业革命今天就已经在发生了啊，那所有的革命它是演进的，它不是瞬间改变的啊。那我在推估5到10年就会看到比较具体的现象出来。机器人时代来临，工人需求量减少，劳工阶层就业压力增加。但张迅海说，未来先进机器变多，反而需要更多机器管理者。台达电也在大陆举办两岸大学自动化设计大赛，积极培育产业人才，提高人员技术层次，因应产业升级。中央社记者冯昭苏州报道。天主教教宗方济各14号到18号访问南韩，专机将飞越中国大陆领空。按照教廷礼仪，教宗会向飞机飞越国的领导人表达问候。中国大陆曾经在1989年前教宗若望保禄2世访问南韩时，拒绝让专机飞越领空。这次大陆方面同意让专机通过，显见梵蒂冈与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逐渐改善。教宗预计在南韩主持和平弥撒，并向南韩失月号受难者的家属表达慰问。更多国际消息，请持续锁定全球视野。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华视新闻资讯台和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陈凯婷。
我们再会。